我是若彤，期待已久的盲盒开箱来了，真的是敲蛮久的啦。那这支影片呢，也是我第一支影片，所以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希望我之后拍的影片可以越来越好。就是第一支影片先试试看，然后我今天要来开的盲盒呢是这个是 Animal Life 的圆滚滚系列笑嘻嘻 Part 1，笑嘻嘻应该蛮明显的吧？它的脸就是笑嘻嘻，对吧？然后这一款盲盒呢，总共是有4款常规加1款隐藏版，希望我可以抽到隐藏版啦，应该可以吧？如果我觉得我今天抽到隐藏版，我会觉得我很幸运，因为我这边有一整盒跟这边还有单独的2个盲盒，我们现在就来拆咯。好，先把这个，我来拿一剪刀。我们先把这个立起来给大家看，就这样子，然后它里面就是总共是有6盒，哦哟，4加1 6盒，这样子我应该中那个隐藏的几率应该是蛮大的吧？那我们就先从这一盒开启好了，因为我有看过它的隐藏版，它的隐藏版是一只白虎，我超喜欢的，因为我本身就属老虎嘛。然后我看到那个白虎就觉得天哪，也太可爱了吧！先给你们看一下，有一款是猴子，然后这是大象，然后下面这一款就是它的隐藏款，然后另外一边的是正常的老虎款，一般的老虎款，然后下面这个是河马。哦，这盒咬起来蛮重的，感觉应该不是大象，感觉有可能是猴子或河马吧，我觉得啦，我也不知道，我们就来猜看看吧。第1盒，如果我第1盒就抽到那个隐藏款的白虎，然后后面就不抽了，我就要录了。哦，它那边是一个黑色的袋子，它是没有卡的。哦，我拿出来了，摸一下我的第1盒，究竟我今天到底是欧洲人还是非洲人呢？诶，没有鼻子。诶，有鼻子。诶，不是，这是尾巴。有长尾巴的是什么啊？是老虎吗？哦哟，有机会是老虎哦。会不会是隐藏款的白虎呢？哦，是正常款的老虎。看，是不是很可爱？我第1个抽到的就是老虎，笑嘻嘻款。笑嘻嘻，圆滚滚笑嘻嘻，它真的长得很疗愈，因为它长得就是圆滚滚，就很可爱啊，不觉得吗？动物圆滚滚的就很可爱。我来把它组装起来，这是我们今天拆的第1盒，让它在这里。好哦，这是我们的第1盒盲盒。接下来呢，这一盒好了。好，这个重量。这盒重量怎么感觉比刚刚这一盒还要轻啊？感觉应该不是大象，因为大象感觉应该更重一点。这感觉是猴子之类的吧？我猜猴子，我猜是猴子。我们来猜看看我第2盒会是什么呢？怎么那么难开？我好暴力哦！天哪！是第2盒，摸一下。哎呦，怎么感觉是一样的东西？应该是隐藏款了吧？如果摸起来是一样，应该是隐藏款了吧？还是我该不会这一盒整盒都是老虎？不会吧？不会吧？我来猜咯。你看，我就说，我已经抽到隐藏款了啦。那我后面就不用开咯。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这是白虎，这是这一次圆滚滚系列 Part 1的隐藏款，我一开始就把2只老虎抽出来，它们就已经是一对了，给大家看一下。隐藏款是白色的老虎，很可爱耶，你看，很可爱，它是一个笔叶，然后很胖，有肚子的白老虎。就我没有猜对，我刚刚以为我猜的是猴子之类的，结果没想到真的是老虎。我想到这重量好像蛮相似的。这个咬起来也不像大象，因为大象有鼻子。这是什么啊？这个感觉是河马吗？我猜这盒是河马，看看我今天有没有发挥我仙姑的能力。好
哟，奇怪，我今天很废哎，我今天怎么什么都猜不到，仙姑的能力。这个摸起来是大象哎，是有鼻子的，是什么呢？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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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酱酱，真的是大象。它这一款大象长得我超喜欢，它这款大象食品长得更可爱哎，它脸笑得好欠揍。给你们看侧面吧，侧面应该看得到它的表情，有吗？它大象真的蛮胖的，真的是蛮胖的这只大象，而且它里面连牙齿都，我看这只大象有几颗牙，1、2、3、3、4、5、6、7、8、9。这只大象笑的时候会露9颗牙齿，而且它们都笑的眼睛眯眯的、弯弯的，有吗？看到吗？而且你不觉得这样子一字排开，圆滚滚的动物，你就会觉得它超疗愈啊？可爱，是不是很可爱？这里的每只动物都有大肚子。接下来第4盒，那因为今天盲盒比较多，然后这一款因为比较少，它总共只有4款常规加1款隐藏，所以一定会有重复的。那重复的话，我们再来考虑要不要做抽奖，好不好？送给大家，也给大家当做是我第1支影片的礼物。这肚子好肥哦，这一只好胖哦，这只是什么？我觉得摸起来是河马。给大家看一下食品的部分，我还蛮期待我旁边这2个单独的盲盒会是什么，希望是2只白虎，那我就不送了。没有，不是2只白虎，1只白，一只正常的老虎，可以凑一对。是河马，你看，不是，是我看，我拿给自己看。这只河马超可爱耶，它跟大象的动作有一点点像。给你们看，看到吗？它好像在跳芭蕾耶，为什么会这样？它手势好像在跳芭蕾哦，好肥哦！这只河马真的长得蛮肥的哎，它应该是我目前开到的最肥的吧？跟你讲，入盲盒坑是很可怕的。河马是不是一字排开超级可爱？我们接下来把另外2盒打开。基本上买一整盒是就不会有重复的啦，那你就会有几率可以抽到隐藏款。那买1盒的话，它里面就是每一款都会有1只。那比如说，如果今天这个盲盒是6+1，6款常规加1款隐藏的话，如果它的盲盒里面是只有一整盒，一整组是6盒的话，那就是有可能有1只会没有，然后但是是隐藏，那有可能是6只常规都有，但没有隐藏。所以这都不一定。接下来，这只好轻哦，这好轻哦，应该是猴子了吧？我摸起来超轻的，这个是我开到目前为止最轻的一个。没错，就是猴子。那我现在都开到了耶。那我蛮欧的啊，就是还没重复哎。来装一下，它的脚趾头好可爱，它有破音了，傻眼。它是脚趾头，5根脚趾头。那象我好讨厌哦，可是我喜欢呢，它笑得太可爱了。猴子给大家看一下，这是封面款的那只猴子，它是叉腰，不是叉腰，插在胸前，抱在胸前，跟某个人蛮像的。我在模仿谁啊？我会不会被揍？接下来，这是这一盒盲盒里面的最后1盒，那我们先把这个盒子拿起来。我今天的最后1盒就是整盒的盲盒，我们现在来猜看看会是哪一款重复的怎么感觉有可能是河马或大象啊？我希望我可以多抽到2只老虎，1只白的，这是常规款的老虎。如果是这样，我真的很开心，因为我自己本身超喜欢老虎。那我要猜喽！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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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自己帮自己配音，好，拿出来，哎呦，这是我好像知道是什么了耶，怎么办？怎么感觉好像是老虎啊？哎呦，感觉是老虎哎，希望是隐藏款，希望是白色的老虎。是正常款的老虎，我现在这里已经有3只老虎了，1山不容2虎。可是我这里有3只，他们怕我抽不到，所以先有1只就是老虎给我了。我可以组队嘞，3只老虎。
的是老虎，因为我这边有一只是就是直接买的，就是他已经知道它是老虎了，但是他怕就是抽不到，所以有多一只。我现在讲老虎大军。接下来是这2盒，就是一盒一盒买的，不是买这种一整盒，因为一整盒这个就是一定会有一整组，绝对不会让你没有一整组这样。然后这个，我觉得这个重量跟我刚刚拿到的重量有点类似，有点熟悉，感觉比较偏向是大象或犀牛类。犀牛类。没有犀牛，对不起，大象或是河马类。我怎么觉得这2个有点相似？我觉得它这2个的重量好像一样都很重，都是偏重。这盒好像比较轻，我猜咯。啊，我怎么觉得是大象呢？我来猜一下。哦，摸一下，偷摸。哦，我知道这是什么了，这是犀牛。犀牛。犀牛。仙姑的能力。这是犀牛，我们先不开。那这个比犀牛轻，它该不会是猴子吧？再来一只白虎吧，我想要白色的老虎，因为它的重量是比犀牛轻的，所以应该就不会是大象，要不是猴子就是老虎。但我觉得这重量怎么有点像老虎？结果会不会我今天完全没有一个是猜对的？最后一盒，真的是老虎真的是老虎希望我今天是欧气爆棚。我知道它是白老虎，我要猜哦。哎呦，这个很好开的感觉。我跟老虎会不会有一点太有缘了？啊，真的只有一个隐藏款呢！我开了这么多盒，那我是不是要把老虎送给大家做抽奖？老虎军团的一员，超多我们的老虎军团老虎大军。然后把刚刚这个重复的，如果没意外的话，应该是河马。对啦，真的是河马，真的是河马。我跟你讲，入盲盒坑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真的。好了，那我们今天就把3只老虎跟1只河马抽出去当奖品跟礼物。那我们就麻烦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然后记得要在底下留言。那影片就到这里喽，大家记得帮我按赞、留言、抽奖哦，拜拜。